今天大家看到就播一些比较1万块左右的，OK，就是所以这些都是相当不错的，对。好，来，哇，首先出场的还是鸽血红，有 GIA 缅甸，哇，这个含金量高了啊！缅甸鸽血红61分卢比。缅甸鸽血红，no hit，OK，有 GIA 了，八千八，香的是18K 跟 PT 啊，两卡拉多的钻石，anti-style 非常漂亮，八千八这个怎么样都看谁手快而已了，这个是肯定马上能卖掉的，鸽血红，OK。这光这一颗都要大几千的了，鸽血红无烧，这一颗都要大几千了，8800很合理，非常合理，都比市场便宜。然后这个当时卖的那个人说是 aquamarine，后来我就觉得不是，后来去做了证书，就说 topaz 14K 41.8克，3999，就是金戒而已了，金戒而已。你看，这个金是不一样的金，非常特别。因为我这两天在找一些，哎呀，这些都很超值，都好多年前的了。你看，你现在哪里能做得到18K 10.9克，钻石1卡拉75，蓝宝石10卡拉才1500。我跟你说，就是这些材料，你看材料都起码要30005000的。OK，这些都是老价钱。根本不太可能的，impossible，人叫你做不来的，因为我们货多，现在就从老的货找一些过来，哎，才这个1280，18K 7.8克，蓝宝钻石要有一卡拉，蓝宝一卡拉多，你看这些实实在在的，实实在在的，只涨不跌，OK。哇，然后这个 tourmaline 18K tourmaline 17卡拉。翡翠钻石才2500呢，你看相当不错哦，2500非常豪气，市场上你找不到这种货了，2500不是这个价钱，有不是这个价钱，这个就是我一直找证书没找到，就是。我觉得应该是 Tencent 来吧，如果蓝宝不得了啊，这个5900而已，钻石3卡拉，就是我刚才一直在找资料，因为有时候太久了我都，他就说钻石就是3卡拉，可是没有说它是什么宝石，所以我这个要准备做个 GIA 再说。如果大家想买，现在5900先买了，再慢慢做也行。如果我做出来证书好的话，就肯定不止5900，对，大家可以现在买，就5900。这个座子都要5900了，对，漂亮。这个准备做证书，哇，这个也是很漂亮，才5900，没有烧，有 GIA，26卡拉，Oh my god，26卡拉，钻石1卡拉54，colors，就是星光蓝宝，这些老借钱就不讲借的，OK，就是因为你看，这么大，这么漂亮，干净，纯粹。啊，这些都不讲不议价的，没有议价的空间，因为老价钱。这个有 GIF 出18K 7.3克，5900，那这个整个钻石都差，那现在这些都要1万块都不过分。OK，每一边大概有3卡拉，每一边大概有3卡拉，就 total 6卡拉左右。然后钻石有3卡拉，那这些现在如果没有都要1万多的，最少要1万多。然后这个才3999，钻石很多，钻石3卡拉多，emerald 18K，还是老借钱。我就说嘛，以前几千块是很大，现在每一样东西都超贵，OK，就是老借钱的。这个如果之前看我直播的朋友们应该有见过这两个，就是2年前的。你看，人家有时候就放在一边打进冷宫，然后哎。
现在要找啊找啊，找一些出来晒一晒。这个是有 GIA 有坦桑石，3900而已，18K。你看，就买个座子了，这个价钱就是这个座子的钱的，因为哦价钱。嗯，那这个非常干净，还没做证书，3000 PT 来的。Sapphire 伊卡拉9非常干净，如果做出来好，这个不得了。OK， 就现在就当有烧的了，就做出来没有烧。很多朋友说，哎，如果做出来有没烧，有烧不提货可以啊，可是要罚款。OK， 就是现在如果我这个借钱3000块，因为我们现在说好是这个你3000块买的是有烧，如果是你说你包要包你想。You want to gamble 试一下看看有没有烧，可以。首先这个 GIA 的钱你付，然后如果你到时候做出来有烧不提货可以，罚款10%。OK， 比如3000块，你就交给我们300块。这个因为时间嘛，时间就是金钱嘛，可以的。OK， 任何我们都，因为有朋友就跟我讲，这个我。早一段时间又有一个红宝石，他说如果做出来有烧的我就不提货，我说不可以，后来我想想还是可以的，对对对，可是后来我做出来那个红宝石是没烧的，后来就接了几百块卖了啊，就接，对，红宝石没有烧的话可以接1000-2000的，所以现在 OK， 就是反正我们现在是当有烧的 OK， 你可以买3000块买，如果你说做出来没有烧，有烧不想提可以罚款300，现在你自己付 GIA 的钱，你愿意我们可以做的 OK， 因为那时候我就拒绝他，我说不可以，哎，后来想想还是可以的，对，反正我们付这么多没所谓的。这个 18K 15.4克钻石 Emerald 3克拉1， Emerald 就一般般呢，可是你这么重啊， 18K 2800而已，你看就算这个这些材料金的材料都要那个了，这个借钱了，这个 Emerald 是送的了哈，就买金买钻石送这个了，你看 Emerald 你可以换一个好一点的，不过现在这个就是这样子了， as it condition。 哇，这个非常漂亮，4500，首先非常厚装，厚装4500，其实4500以前来说是好像很多钱，现在4500真的买不到什么东西的，买不到什么东西的啊，市场变化很大。那这个就6500，那很漂亮，你看很漂亮，这个龙子见光不死的，那见光是不死的，龙子的没有灯光也是很紫的，见光不死6500。嗯，然后这个那9900大格子弹也是见光不死的，那这个是没有灯光的了，9900厚金 OK 格子弹，这个也是大，哇，8800，嗯，首先它很大了，然后第二就是种水方方面面都很好，这种我也不会讲，大家自己看的。这个3500，这个格子弹够大 ，OK， 18K 的都是18K 金，这你比一比就知道为什么这个8800，这个3300也是很超值的了。3500 OK， 3500跟8800，我们的定价非常合理的啊，反正就是怎么样都是比市场价便宜的啊。这个不是 aquamarine， 是蓝晶石 whatever 的，反正不是 aquamarine OK， 可以做证书，现在就4500卖一个 setting 的钱 OK， 钻石有就钻石估计有4克拉，就买一个 setting 的钱，4500是 setting， 这个宝石是天然的，可是目前不肯定它是什么石，不过很肯定不是 aquamarine， 几十卡拉，哇，这个也漂亮，1500红宝石，
1500，这个18K，红宝石18K，漂亮。啊，这些都是 GM quality，7200，18K，7200。啊，这些都是非常的哇，精品级的7200，现在买不到的都是以前的价钱，7200，7200，beautiful。谁不想拥有啊？就是说，看价位，你心里有没有想要买一个好的珠宝？这些谁都想拥有。这个才5500，三颗的哇，蛋面，大蛋啊！哇，谁不想拥有啊？对不对？每个人都想拥有这么大。然后还有这个，这个也是香港那个公司的，就是说他说很难很难弄，因为这个啊，他这里没有金翡翠中有翡翠，之前那些都是，那这个才3900，都是很超值的，18K。这是我们平常代理很多他的公司，这个、有 GIA 了，对，翡翠中有翡翠的那个公司。祖母绿，祖母绿18K 8.8克，3300，3300，18K Emerald 4卡拉，每边2卡拉，也是很艳的。这个是有切割的，有 cutting 的。对，今天播的都是精品级的，因为今天客服没上班，如果卖那些便宜的，我没办法搞不定啊，所以就今天播的都是。贵的 18K 7.6克，1380，你看多漂亮啊。这反正这些都是几年前的，我这找啊找啊找，一些都是2-3年前。如果大家记得这一个，我2年前在加州买回来的。对，你现在这个真的没有10000块，想都不用想，看谁第一个能拿到这个。 OK， 是真的2年前的价钱，5900。那这个大家赶紧那个了，买到就赚到啊！它钻石也很亮，因为这个祖母绿也非常亮，只有一对啊，谁第一个发图就是你的了。这个是3300，这个还没做证书，没做证书之前我就准备通通补证书，3卡拉05。做了证书比较，因为有时候东西太多，没有足够的时间去做。这个才2300，2300啊。Emerald 1卡拉68都要做证书的，做出来如果好的话就借钱借很多的，就反正我们这蓝祖母绿是保证 F2 啊，如果低于 F2 你可以不提货，2800。蓝宝石也是一样，哎，这保证是天然的，如果有个朋友说，如果有烧他不提货可以，你有烧不提货我们罚款，因为我们现在讲好是有烧的，可是他有经常可能出来，所以那个红宝我也觉得本来应该是没有，可能有烧，哎，结果出来没烧，那就接很多钱才行了。对，这个有证书跟没证书也有很好的那个，这个1卡拉57那个亮度很好的F2， 那祖母绿做出来大部分是 F2 的。今天哇，这个1990，老价钱，真的老的价钱。OK， 现在根本1990什么都买不到，真的买不到。2600，2600。那这祖母绿我们卖了很多很多，这些都非常好的啊。能放在一起就放一起。嗯，有几个准备都要拿去做证书。这个 Emerald 旁边中间是一颗大钻，就是90几分呗。旁边也是每有3卡拉的祖母绿，才1680，超值超值。哇，新这个 cast eye， 我个人很喜欢 cast eye， 所以大家看到
别街很难有 cash eye 了，这个 cash eye 四卡拉七十，四千五，这个 setting 都要几千块了嘛，对，联络记的，这个14K 3.8克1500，旁边两颗红宝，新型的非常 Q 啊，然后这个钻石质量高啊，这个很厚，估计也是90分左右，漂亮。好，但有兴趣的朋友们就订阅频道加微信，对，这些都是比较精品级的，宝石钻石，谢谢大家。